啊，就来平安。按三个来祈祷。特别阮感谢你的恩典，阮感谢你，互阮伫这个年日，无论是寒也是热，但是阮家己感觉是好的天气，也是歹的天气，总是你拢互阮来经历这个，也丰富阮的生命，也亲像阮每一个人，伫阮所活的日子到一点，阮所经历的，拢诚侪，阮的感谢，也检采阮的笑脸，也检采阮的回忆，总是拢是上帝你的恩典。阮真欢喜，今仔日有真侪兄弟姊妹进入到伫上帝你的名所设立的教会，即间下礼拜堂内面，拢是上帝你所欢喜、所祝福的，所要引带、所要互因得到因家己本身的愿望的。阮今仔日的敬拜，诚侪咱的开力祈祷，可以啊所求的圣名，阿门。这一段圣经这段圣经伫四福音内底检查咱敢若看路加福音写着讲这是好的撒玛利亚人的披露，这是一个披露。既然是一个披露，伊的目的我讲一个比喻，这个比喻就是要让你清楚另外一个意思。意思讲，我讲这披露，或许是一个模拟。咱拢会刻一个比如，这是相当会当，互人讲要引起你来看见这个代志，要亲像阮受人教，要互伊知影这个代志，伊会用一个比如，老师拢会用一寡比如，就是要启发，互伊了解。这是常常伫咱的生活中间，咱咧做指导者的，咱在座中间为人做人的头家。做人的什么种的一个指导的，你拢会用无共款，听无介清楚，毋是讲伊听无，听无介清楚。有时咱会阁用无共款的教导的方法，要让人会明白。有时阵咱嘛常常咧讲起这个，特别我一直咧讲印象咧讲，咱做老师的，检查拢这囡仔，这学生教遐久拢袂晓，有够戆的。伊就是学生伊就是年纪少年伊毋捌做过伊毋才会讲袂晓这个代志，伊袂晓有伊的权利但是你袂使教毋对伊迄是你的责任所以伫迄个中间，咱就讲你就不厌其烦伫迄个中间一摆搁一摆，你要甲伊牵教，你要甲伊引带，咁伊做毋对去，伊有做毋对你的权利，因为伊是学生呢，因为伊是。下一辈的人后辈者呢，所以伊无经历亲像你遮尔丰富，伊的财物无亲像你遮尔济，伊嘛无亲像你遮尔有才调。若无你拢家己做得到你就家己去做就会使所有拢有你做。有时阵这对足侪遮的事业家来讲，有一摆对咱黄先生就是黄永庆。伊讲我一个人到我度趁遐侪钱，我袂做死我嘛是需要足遮济人呢，就是遮济人我度趁遐侪钱就是遮济人我度营造一个较大一个讲一个商业王国，一个什么王国，一个人到我度做，所以伫伊个中间，伊个观念是什么？伊北部时阵，通过伫因个家庭个中间。经过伊的老爸老母的迄个丧礼中间的分享，接从个中间的分享，就是讲有遮尔济，特别伊有一个心来讲，若是有上帝甲我相甲伫地，我知影我家己的生活，我家己的我有足济做毋对的，总是遐个做毋对去的，拢是我的经历。伊嘛是我温馨的一面，伊嘛是我艰苦的一面。看到我是我的表面，但是你看到我的内心。就上帝知影伊的心的，遐个姊妹，遐个中间也共款。所以这个兄弟伊安尼分享，迄个人安尼分享时阵，咱就看见这个，
这个披露的重点的引用是啥物？今日我看见耶稣甲这个经学师咧对话，用这个圣经就开始伫遐对话讲：耶稣啊，我着安怎行才能得到永远活？咧问即句话的人，毋是干那即个经学师，嘛有一个离去的少年人，年轻的财主，对不对？嘛有足侪其他的人会问这个代志嘛。啊，嘛有迄个迄个妇人人讲，啊，即个水吼，食了会喙干呢，啊，是毋是？耶稣讲，你来啉我予你的水吼，你啊永远袂喙干。啊，所以咱的生活中啊，迄个活水永流嘛，对不对？吼，即个啊，对迄个水泉就是冲出来，意思啊，一直冲出来迄个啥活的水。咱嘛做愿望伫咱的心内，伫咱的家庭，逐工就冲出迄个喜乐的心。好，啊，着面对一个新的日子，对面对什么代志时，你啊拢充满了喜乐。有时阵拄着艰苦身体，啊，拄着事业袂好势，有拄着什么袂好势时阵，你的心内啊，就超烦恼，是不是安怎？有足侪期待甲愿望，啊，怎讲？真多你的压力甲重担，啊，你是一个人是法度做甚物？所以伫个中间就慢慢转换啊，人会有限啊，愿望伫祈祷中间，你迄个无限的，迄个上帝甲咱祝福。哎，姊妹，有足侪生意是对你祈祷来。有时你家己讲啊，迄无可能的代志，啊，迄个已经着西讲迄个伫人的迄个中间感觉已经无可能的代志。哎，姊妹，要看见神也是因为你一点仔的信仰，今日讲信仰你有他，因为有时候一点仔信仰中间，你会看到啊，看到上帝伫你的中间，诚就遮尔大的一个见证。既然若有，你就爱常常去传颂，意思我从来爱去传，爱去讲。这经学师有法度来到耶稣对话问这个代志，有时阵咱嘛爱咧想看卖，咱当时甲咱的上帝讲，上帝啊，我着怎样做，才能得到永远活？我着怎样做，才会当互你伫我所受所予我的日子，得到平安喜乐，是毋是啊？得到愿望。啊，今日启问是讲啥？你着你要有信。要有愿望，要有听。这三个我常常咧讲起，这三个信望爱，就是了啦，检视你自己的信仰。你做这个工课，你做你这个家庭，你看任何所有你拄着的代志，你有信仰，你有徛信仰咧看。啊，你对足侪代志有存着这愿望无，还是做梦？啊，最后讲的，其中上大的仁爱有听有。弟兄姊妹，你对你所听的人，绝对会包容会听啥物件。对你感觉无共款意见的，你绝对无啥物有听。弟兄姊妹，连歹人嘛共款。人哋咧讲啊，咱伫海线遮的兄弟，伊对因家己兄弟有哪足听，你毋知？比咱更较听。你无，我传互你。咱到无这空，咱等下发生。弟兄妹，听咱所听，有时这是应该；听咱听袂落是咩？迄只是圣经咧讲，这就是咱今日所要讲的代志。内底有几个角色，慢慢你要看，一个出差的，家己一个，就敢若形容咱家己本身，咱拄来台湾。咱拄啊来即个所在，咱拄啊来互上帝所创造的世界，啊，你嘛是孤单一个来，啊，咱一个来，啊，有拄着咱家己的观念，有拄着无共款的环境，有时阵是家己做得来，有时阵是外面咱无法度去想象来的。圣经有时阵讲，敢若亲像苦难就对遐来，有时阵苦难拢对别人甲咱加入。环境互咱的叫做苦难，哎，姊妹，有时阵是你家己做得来，你家己做得这个决定了，你若去拄着这个艰难困苦，你会感觉啊，靠，做这个工课较会拄着这个，啊，若无做，应该就是无这个代志。有时啊，无做代志佫愈济。一个人，伊嘛知影行这条路。伊嘛知影，对即个耶路撒冷悬的所在，要落去到耶利哥，即个坎站的中间，
伊嘛知影迄条路是艰难的，是困苦的，是惊吓的。为人来讲，人生的路程好像这个样子。真侪人伊看起家己的才调，伊嘛真铁气，伊嘛真有能力。我相信，一个人要行家己的路，伊绝对有家己的观念、能力，甚至伊有伊的家己信心。伊嘛知影会考虑着这，考虑着这，总是外来环境赢过伊所相信。拄着这个，伊要转，这是一个人的光景，伊所拄。咱的教会有啥物要互咱兄弟姊妹写一篇啊？短短见证，检采这是去年所拄着。今年你搁要想要搁写一个，好，咱逐年拢会甲出。甲咱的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伫你今年的经历，互你会感觉会纪念的，你来写起来。伫迄个中间，你遇见了神了吗？你拄着上帝无？但是你的信仰、你的信心、你的期待，伫今年中间有发生无？爱甲写起来。一年一年的经历无同，一年一年所拄着的无同，为什么？你着知影，迄囡仔就会大汉。啊，咱的信心、信仰敢袂大汉？是毋是？啊，你去年的经历是安尼，啊，今年呢？啊，今年敢若是啊无啥物注文着。安尼啥物意思？慢慢来想，看啥物意思？别个一个讲，迄囡仔咧笑，哈，无才华了今年诶。安尼哦，用分工，用啥物甲你饲啊，饲甲咧歹，啊嘛是共款咧，身体无用。兄弟姊妹，啊无用，你敢袂讲我调死？袂啦，你嘛是讲啊好，我今年哦，搁较调较好。哦，一年，我们的信仰也是这个样子啊。你今年没有进步，但是你还在呀、还在的时候，咱就讲继续不该培养嘛，因为在信仰上，我们都是学生。伫信仰的这条路程，无论你是做牧师的、做长老的、做啥物的，你拢永远是学生。无论你的年纪是偌济岁，你永远就是学生。因为咱的先师只有一个，就是耶稣。真欢喜，这个中间咧分享这个人的经历的时阵，咱就开始咧想讲，这个人敢到老尾，敢像个亲像我。你若读甲讲，这个人敢亲像你的时阵，你就开始想象足济。啊，你拄着一个个啊，今日伊是一个帮助的啊，你怎拄着一个牧师，都对你的比较个啊，你想啊，这声温好的，为什么？因为伊是牧师啊，因为伊的外表就穿个是牧师服啊，所以我们看伊就是祭司啊，有伊的气度啊，对一个渴望的人，伊嘛要得到一个帮助，想袂到，甲伊想象的完全拢无共款，敢若就是讲啊，我的愿望拢毁灭。兄弟姊妹，上帝有时阵通过人，通过经历，互你家己所意识的一个观念、甲意识，完全的破灭，是不是安怎拍破你对于这种人、对这种的环境的这种的愿望，能得到伊的迄个帮助？兄弟姊妹，咱敢有时阵敢是安尼？但是咱毋通对人失望，因为人拢有缺点，人拢有伊安怎无完全的所在。是上帝要通过这个人，互你安怎更加你来倚靠上帝。啊，可能人咱帮衬你，你就靠人就好啊，你免靠上帝。第二个，伊看到利益啦，就讲看到一群的基督徒。这是侍奉上帝啦。啊，伊看到讲啊，这做这个牧师的传教者，这无法度接这个帮助。圣经内底讲啊，有啊，我望着你，我就无清气；啊，望着你，我等下搁要来做伙，我即摆要主你礼拜呢，我搁甲你帮忙咧，我这边怎办？有真侪人咧看这个三分钟的故事，有短片咧讲，啊，一个牧师要到热某一个教会，要去遐讲道时阵，安怎碰到一个车祸，伊看到遐个安怎伊个啊，伊马上下车来急救，然后急救中间哦，佮开始呐，开始敲电话去叫救护车，过来啦，毋是啊，警察来是讲，你是毋是你弄的？做笔录，啊，做笔录啊，做多久？
很久呢，足久呢。你不知咱个台湾迄个嘛，俄罗斯个，甲拖去派出所做笔录做偌久呢？一两点钟，对不对？无出来讲啊，我才买到的迄个哦，啊，迄弄到迄个，啊，因就迄问两个讲啊，不是他撞了，啊，有安尼啊，啊，无出来甲伊讲啊，我等下较去转来做笔录好唔好？啊，我即摆先来礼拜，结果伊迄礼拜10:20分，迄9个伫遐等伊20分，伊就将即个经历来分享大家。利未人，敢若是像安尼，有时阵咱看到时阵，咱要安怎去来参悟？有时阵足侪人期待咱，敢毋是安尼嘛？慢慢你想看觅，拄着足侪代志伫公司啊，甚至是足侪场合内底，咱有无共款的观念？总是有一个人来讲，某某弟兄、某某姐妹，还是讲伊袂甲你叫你某某弟兄，伊毋是你公司的人。你做这些事情，你讲这些话，你是基督徒吗？你像基督徒吗？当有人甲咱质疑的时阵，伊意思是啥物？啊，为人了回答，阮迄教会即个咱咧做这个，你管我？我是不是基督徒？跟你什么屁事？为了什么代志？升迁的代志，为了什么代志？利益的代志。啊，伊啊，伊要甲你变车钱，伊干啦？伊伫咧甲你杀钱，啊，你嘛咧甲伊杀钱啊？啊，钱到一个程度时阵，你讲，喂，你是不是那个基督徒啊？伫咧中间咱就遐有一个问号。兄姊妹，有时阵咱互人问起安尼时阵，这是一个足大的警醒的代志。有个人互人讲的时阵讲，你是不是基督徒？问的口气无共款，就讲，你的行径，你所行的，互感觉，你是不是基督徒？你问讲，你是毋是一个基督徒？因为你所行啦，有好的见证。因为虽然你是大，你是有真大的一个，有一个迄个位，今仔你有足济才调，总是啦，你愿意安那替因服侍？你愿意伫咧中间啦，通诚侪因的帮衬，啊，诚侪因的采用，今咱所念的时间款。你啥物诚侪福音的采用，福音的采用是啥？诚侪人的罗卜。喺中间利未人，就是咱即群上帝所听的囝儿族。当然，主教一定爱讲撒玛利亚，是一个足期待，这个人喺中间的时阵，隆重贩卖的时阵，竟然去拄到一个，咱讲外邦人，我家己个了拄到一个惨的，这教阮都有四错，这声包死，家己的观念。无法度对这个人得到帮助的，我都当这个人煞诚侪上帝的采用，伫圣经内面有偌济这种的人。啊，亲像路德记的路德，啊，亲像内底什么人，亲像这个，敢是拢诚侪迄个家庭的一个啦，咱讲迄个教师，敢是诚侪迄个家族，迄个宗建筑内底啊，迄个重要迄个啦，再燃起的一个点。圣经内底真侪这种的角色的扮演，这叫起面，关键人物伫遮，兄弟姊妹，关键人物嘛是你啊。咱的教会要亲像咱的长老的祈祷安尼的时阵，要建立迄个礼拜堂，要互遐人做，要受差遣的，迄个关键是对。为了讲，安尼关键就是牧师人我责任重的。有时就讲，我嘛足愿意。你若认为讲关键拢伫我遮时，安尼啊，嘛真简单。甲一句话，你拢听我的话，你听我的，对我行就好，你免阁出嘴。这简单啊。总是上帝无爱互你一个人听的，伊是希望啦，众人齐心做伙来爱上帝啊，无爱一个人沉沦，对不对？嘛无爱一个人来承担。承担的已经承担了，是耶稣基督。
伊爱是正教会，教会若是一个庙殿，是一个建筑物，啊，这算啥？你澳洲看卖啊，惊死人大。初代教会，啊，伊到土耳其的时阵，迄礼拜堂偌大，迄大概比即摆澳洲的话搁较大。迄一支条啊，一支条，咱即间厝的一半，一支条啊尔。我哈鸟的，啊，一支条啊，遮大支。咱你一天礼拜堂安尼一半吼，一半安尼算一支条啊，啊起起来，啊你看有偌大落啦。啊我都摇会倒，我讲这都摇较倒了了。总是伫个中间啊，望的是一群人，动一样的心，就是动一个人。撒玛利亚人伊就有一种的疼的心，所以呐，伊从即个安那来付出。无因为你是外国人，无因为你是甚物种，无因为你根本是对等的人。有时阵，咱是一个互人无期待的人，亲像撒玛利亚人，毋是即个犹太人的期待的人。伊期待人是迄个祭司，是迄个利未人，因工作的人。因共款信仰的人，无期待的。哎，姊妹，有时咱个家庭哦，共款啊看足济，家庭拢已经信主几若冬，竟然咱的家道，咱的信仰的家道是没落了。啊，带一个未信者的一个新妇入来，啊，变做迄个家庭啊呐，将来的信仰的呐，再燃起着电。我讲这啊，常常伫咧教会兄弟姊妹中间看会到。我愿望你着做迄个人，我愿望咱着做迄个人，咱做人会惊死，咱嘛做人个呐，咱嘛做人个心，咱嘛做梦迄个个，诚做迄个起面，哎，姊妹，无人要互看作咱是咱信，咱拢要互看作是三信。我嘛愿望咱伫信仰徛在时，你逐所在拢是三信。有时咧讲这种啊，讲到了台在分享啊，什么叫 nothing， 什么叫三四？我讲啊，三四年，哦，打棒球、打野球，三四，毋是我重要。你是为着这个来存在，兄姊妹，咱的教会是因为你来参与这个教会，才是怎样讲见证上帝的所在。伫你的家庭、你的工作也是安。毋茫伫信仰的中间，无论是你。我是伊，咱拢是共同的啊！有一个牧师讲，哎，咱的教会拢是，敢若拢是三角定理的，咱拢是三位一体的。啊，佮讲台湾来讲，咱拢是三骹拄的啊，三骹拄起来。哎，姊妹，慢慢你要想看嘛，这三骹你是要甲当做第三骹，你了解？当咱的教会真正三骹拢用的时阵吼，就用。啊，你讲啊，牧师啊，即摆用几骹？你甲我讲用几骹？我讲啊，我即摆拢摆骹。因为我嘛要讲啊，讲啊三对对不对？啊对这对迄对迄对不对？嘛是三骹拄啊，哎姊妹，咱慢慢咧建立一条，嘛，即个中间，咱来教会就看到起来，咱要来祈祷。啊，我即摆要讲的哦。咱要祈祷，我嘛要请义安来弹，啊，负责你弹，哦，你要弹啥拢要紧。即摆我要祈祷，我嘛要唤起讲，今仔日你来啦，你感觉，你对什么人有那一种负担，有那一种服侍，你就站起来，按在他的肩膀，你为他祝福。你为他祷告，我不知道你的希望是什么，我不知道你的盼望是什么。比如讲，我要来替什么人祈祷，这是我的观念。但是有时阵，你咧祈祷中间，你大声静静起来，较替祈祷，圣灵会带领你，圣灵带你，你要甲换手迄个，你要甲祈祷迄个，吼啊，希望每一个人。拢有这种的暗数，哦，你甲看咧，替伊甲伊为他祷告，啊，甲伊祝福，也是要甲伊医治，拢袂要紧，你替伊祈祷，吼，啊，咱大声默祷，啊，咱请更勤，啊，了后我请大家爬起来，啊。
亲爱的主，我要感谢你，我要感谢你今日互阮来到你这个教会。主，阮感谢你这段时间，阮有侪期待，阮有侪冲突，阮有侪经历，愿你的心意感动阮，也感动阮在座今日来参与敬拜遐的姊妹。伫阮的中间，阮为甚物会来？阮带着愿望来，带着困难来，阮带着有侪感谢的心入来。愿你的心意甲阮撒甲伫地，互阮有这种的负担，互阮有这种的奉献，也互阮有这种的行动。主啊，阮的中间有遐个姊妹，阮伫祈祷中间常常替伊祈祷。阮今日这点，我要用行动要来替伊祈祷。愿你的心意帮助阮。这时阵要请大家，你对什么遐个姊妹？你有感动的，你就起来，来替伊祈祷，请咱来行这个事。主愿感谢你的恩典，在这中间，你帮助，你爱替你的囝祈祷，你爱替你的媳妇祈祷，你爱替你的朋友祈祷。你爱为着你的先生祈祷，你爱为着你的囝婿祈祷，为着你的媳妇祈祷，为着你的孙，为着你伫教会这个同工，你来替祈祷，愿你的心意帮助，请咱来开始来行动这个事，互咱来有一种的实践的工作。愿你的祈祷拢得到上帝予你的快乐。愿你的花手，你所花的，拢得到新热的起造。愿你的心，愿你的听，帮助阮，激励阮。亲爱的主，我感谢你的恩典，我感谢你，我今日要奉你的名来指示到我的中间，
阮遮兄弟姊妹所祈祷的，伊所行动的，伊所仰望的，拢这个上帝你听去。主啊，我们要迫切祈祷这个事，我们要伫今年的中间得到这个事，因为我的信，我得到救，我的信得到信甲仰望，我的信你甲我撒个地地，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望兄弟姊妹，会当来参与伫即个礼拜五的暗时的查经的祈祷，互咱慢慢有得到操练，对操练中间来看见，咱的信仰会足济的实现，完上帝祝福咱。